你可以早已守候剑跟木乃伊，却都不怕的爱飞蛾铁塔，发觉守护存在的模样东西，火爆猴子洗了睡着，海边冲浪去发明耐米机制造科学怪人的大脑，找寻不再生物换一个新大陆，不饿着你了解状况，就是这样，直到开学之前有一大堆事好做，这就是现在飞过的小风全都不放过，就是现在飞过的小风全都不放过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了？我刚刚唱好像怪怪的哎、欸。到底是怎么了？谁在哪？谁、欸、啊？好像是我，我好像抓不到节奏哎、欸。你抓不到节奏？抓不到节奏。说你抓不到节奏。嘿、hey。听你正在做什么？一张朋友书就是绝佳的工具，听起来你充实节奏感。我不知道你在胡说些什么，我节奏感就像张椅子。我经历的是一场大悲剧，反正我不想当百万富翁。听着我享受这一份工作，我有那么多书可以读。这里的善良女士和八零年代电台，我图书馆非常满足。何况抓不到节奏，我抓不到节奏。找不到节奏，找不到节奏。你开玩笑的，你开玩笑，你不知道自己在干嘛。这是种律动，早就已经开始，你的节奏感在舞动。或许你并没有听仔细，一直重复的说很无趣啊。那不是罪，我跟不上时代，跟丧失了节奏感。我不需要被印在 T 恤。也不用给我点吉他，尖叫我的名字，说来很丢脸。我并不想当摇滚巨星。我抓不到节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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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抓不到节奏。我抓不到节奏，我抓不到节奏。加入乐团吧。我觉得我刚唱的蛮好的啊。那谁在嘞？谁在嘞？啊，是你吧，假手，在搞啊？有什么话想说的？哈瑞，我逮到你了。收到几个红包啊？我收到三个，哎，蛮多的哎、欸。
还不错。那你包几个出去啊？我包几个？我想要。你包几个红包出去？我包几个包？你包几个包出去？我包几个包？抱几个抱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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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抱只有你能解释，这一次我已是抱几个抱抱。他对我这么说，抱抱抱，心在狂跳，啾啾啾啾啾啊，永远不停止，咕叽咕叽咕，就是我爱你，就不知怎么做，怎么做，都真的很清楚，已经很清楚，慢慢听解释。猫猫猫，我的心在狂跳，啾啾啾啾啾啊，永远不停止，咕叽咕叽咕，就是我爱你。我说抱几个抱啊，他对我怎么说？猫猫，我的心在狂跳，啾啾啾啊，永远不停止，咕叽咕叽咕，就是我爱你，咕叽咕叽咕，就是我爱你，咕叽咕叽咕，就是我爱你。哭泣哭泣哭，就是我爱你。还没完吗？没完吗？怎么那么多首歌？我爱你，妈，飞哥的手不会乱结尾啦！谢谢大家。